我现在手里的是这把 Ruger 的 Precision 边火的.22口径。很多人说这把枪呢是一个工业垃圾，也不准，公差也大。但是呢，我觉得这把枪它只是比较挑子弹而已。所以说今天呢，我带来了5种子弹，然后看今天这把枪它最适合哪个胃口。我在25码的位置设立了一个靶子，这样的话方便我们观看。首先我们用36格令的 Mini Mag。然后是40格令的圆头 Mini Mag， 然后是这个 Stinger 32格令的，然后是这个亚音速，最后是这个 Standard Velocity 的40格令的圆头弹。这是我们第1次打的，这是我们第2次打的，这是我们第3次打的，这是我们第4次打的，这是我们最后打的，也是我认为最满意的一组。除掉了这个15以外呢，基本上这4发都在一个后里边。所以呢，我感觉有一些枪它不是不准，就是每一个枪它的口味不一样，然后它也不喜欢不一样的弹药。所以说，当你拿到一把枪，先别急着否定它，多看一下，多试一下。